选倒数一周，蓝绿白三党的总统选情是否还会出现变数？在学者眼中，三组总统候选人的代表字分别是什么呢？胡先生话题带您深入核心，了解事件全貌。您好，欢迎收看胡先生话题，我是萧纯云。距离大选剩下七天，今天要来回顾整场选战中的经典事件。如果分别用一个字来代表蓝绿白三党在选举中的风格调性，你会想到什么字呢？可以先按下暂停三秒钟思考一下，再来听听学者的观点分析。三个字形容蓝绿白三阵营的选举风格。我觉得两个变一个稳，辩论的辩，变化的变，还有稳定的稳。民进党是用稳，就是过去八年的政绩，然后还有跟国际社会的连结，还有蔡英文执政的一个成果。国民党来说的话，那当然就是这个辩论的辩。所以我们看到说他找了这个赵少康啦，或者说他整个的这个攻击民进党的这些论述啦等等，还有在两岸关系九二共识，这个其实都是文字游戏了。对于两岸关系来讲，就是在做一个表述而已。更甚至于是他们在蓝白合的过程中也都是一样。民众党或者说柯文哲的话，当然就是变化的变了啦，变来变去就一直变。蓝白要不要合，蓝白要怎么合，甚至连民调的解读还有副手的选择等等，都是让人家跌破眼镜。三件这次选战中的经典事件，我想第一个事情应该你去问十个，大概十个都会回答，当然就是蓝白合啦。整个蓝白合拖了将近一个多月吧，然后最后破局收场，而且充满了戏剧性，每天看这个蓝白合都好像是 有脚本演出，好像是在看八点档一样。那第二件事情，我觉得在这次选战中算比较关键的话，副手的人选啦。这次的那个副手人选几乎都是让大家不能讲说是跌破眼镜，但是至少都有一些非常的转折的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包含连萧美琴就算是预期在内，但是正式提名他的时候，他的那个话题性还是十足。那就更不用讲另外两位，赵少康一出来的时候让蓝军的气势为之一振，然后吴欣盈一出来的时候大家都在问说谁是吴欣盈。第三件事情的话，可能就是三个人都出现了房屋或者是土地的问题。以前有一些弊案，但是大家的弊案不一样，以前也有一些争议，但大家的争议的点都不一样，但这次都是大家不约而同的在房子的问题上面，而且都跟家人有连结。赖侯科最后一周的冲刺战略是什么呢？对于民进党来讲的话，就是巩固基本盘就可以获胜。对于侯友宜来说的话，中间选票早就放弃了，从他提名赵少康这一刻起就放弃了。那对于柯文哲来说的话，光有中间选民是不够的，所以我觉得最后一周对于民进党来讲，就是回到刚刚那个字，稳，他不要出乱子，稳，他就可以拿下总统。蔡英文他作为一个救援投手，他那一支影片，他补足了这个赖清德非常刚毅的那一面。那我觉得蔡英文出来走温情路线是有效，因为他也知道民进党在这一块的选票跑了不少，将近有300万票过去是支持蔡英文，这次有可能是支持柯文哲。但是你只要是拉回来个50万票，基本上对于选情是很有帮助了。这支影片的这个对于民众党的杀伤力很大，所以柯文哲才会对于这支影片有这么大的反弹呢。他也知道这支影片撼动到年轻选民了。那对于国民党来说的话，他就是继续的在期待最后的奇迹，就是蓝白合。所以你会看到说，在过去一两天，甚至还是又再回到那个六点协议嘛，然后还抛出了很具体哦，说连行政院长都可以给柯文哲。所以我觉得已经是非常也着急了啦，看得出来说国民党已经没有招可以用。评估2024选情热度，没有像2020这么的热了，因为2020年的这个韩国瑜的效应是真的让很多的中间选民觉得一定要出来投票，或者说再加上中国的那个威胁。但是这一次的话，因为威胁从来没有减弱过，所以也有一点点，大家有一点点对于中国的威胁有一点疲乏，然后再来第二个的话，就是说侯友宜跟柯文哲虽然也有一点点在选举上面来讲走极端的路线，但是没有像韩国瑜那么的让人家觉得感觉到对于民主的一些威胁。所以我是觉得说投票率可能会比上一次再稍微低一些，在第一个阶段就成的话，我觉得很多年轻人跟中间选民不会出来投票，投票率可能会低到65%以下。但是现在柯文哲全力防止这个现象，所以他还是要年轻人出来投，在网络上面的动员还是很凶。只要年轻选民愿意出来投的话，我觉得投票率大概会在6成8到7成，甚至7成多一点点都有可能。选战倒数一周，三党候选人不仅要守住自己的基本票仓，也要加把劲争取更多的支持者。台湾2024将会迎向什么样的未来？七天后见真章。1月13号，记得投下您手中宝贵的选票。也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见。